这个是我今天最期待的口味了。家里有孩子的一定要多吃发酵的面食，好处多多。今天一次来分享4种口味的馒头卷，有甜的，有咸的。一次多蒸点，冷冻起来当早餐非常的方便。好多妈妈都是从发酵的面食开始认识我的，也都知道多吃点面食对孩子好吗？咱今天就来一次多分享几种那个馒头卷的做法，有甜的，有咸的，也是那种私房卖的比较火的。咱放到冰箱里面给它冻起来，吃的时候直接加热一下，早餐10来分钟就能搞定。磨上点黑芝麻粉，咱先来做第一种黑芝麻馒头卷。黑芝麻的含钙量比较高，适合秋天多给孩子吃。这个需要用那种熟的黑芝麻，做出来就比较香。300克左右的自磨老面粉，这个面香味浓一些。大概30克左右的黑芝麻粉，半袋的发酵粉，有猪油的可以少放一点。来一点点泡打粉，一条低脂炼乳增加奶香味，没有的咱可以用那个白糖。大概160克左右的凉水，先来给它搅成面絮。再来下手给它揉成面团，不用等它发，醒个10分钟左右就能做。再来给它盖上一层保鲜膜，防止它风干。芝麻的时候你们可以加点白糖，我家里没有了，我加了一点红糖。揉面垫上少撒点干面粉，给这个面团咱稍微给它揉一揉，给它揉光滑，整理成一个长方形，给它擀成一个长方形的大面片，刷上水或者是椰子油，我用的是椰子油。刚才打好的黑芝麻碎给它撒上来，这样给它带一带，一会儿它不容易掉下来。怎么办？超香超香！我现在好像来一口，给它卷起来，卷的紧实一点哈，要分成大小相等的小剂子，双数哈，馅料满满，看着这个小层次就好吃。拿一根筷子朝中间这样一压，稍微这样一拽，然后这样一扭，简单的来弄个造型。全部都做好了哈，咱放入蒸笼来给它醒发。有椰子香，还有黑芝麻的香，比面包做起来简单多了，而且还挺热。咱给它醒发个半个小时左右，拿在手里面它是轻飘飘的，这就可以开火蒸了。想要蒸出来造型好看，咱就开水上锅来蒸，蒸了10分钟，焖了5分钟。我的天哪！第二种咱来做最近非常火的露丝卷，也就是红糖肉松卷，用这种黑红糖，它蒸出来颜色好看一些。150克左右的水，搅一搅，让红糖融化。温度不烫手了，咱放发酵粉。如果你掌握不好温度的话，咱就这样给它放凉，再放发酵粉。大概3-4克的耐高糖酵母粉，300克左右的面粉。擅长和面呢，你就可以用个小铲子、刮刀，先这样给它搅拌，再下手给它揉成一个面团，醒10分钟。还是撒干面粉，给这个面团稍微揉一揉，揉到表面光滑，撒干面粉，先这样给它摁扁。还是给它擀成大面片，可以稍微有一点厚度，加上一层椰子油，没有的话咱用玉米油。再来给它撒上一层红糖碎。猪肉松配料特别的干净，没有豌豆粉。这个甜咸组合到底会是啥味呢？我很好奇。擀面杖给它压一下，这样不容易掉。这个卷的时候是这样卷哈，边卷边这样排气，让它稍微有点宽度。再用擀面杖稍微给它擀一擀，切成这样的小细条，底下一层不要切断。按咱们想要的大小给它分成小剂子，先取上一个面剂，把两边这样给它捏一下，再给它翻过来，这样在手上给它折起来，就这样给它卷个小圈，哎，这样一个面剂就好了。铺上蒸笼纸，还是放到蒸笼里来给它醒发。醒发好之后，上面再来点肉松，是在燃气上的话，蒸个15分钟左右就行。看这样感觉好像面包呀，这个是我今天最期待的口味了，迫不及待的，咱先来尝一个。这个口感真的和面包好像，但是做起来又简单。喜欢吃甜的，这个就超推荐。蒸上2种咸口的，用和面机来和面，和面比例啥的，我给它打到屏幕上哈。和面按启动。这个揉好的面团拿出来可以直接用，分成2部分，一半来做那个小孩都喜欢吃的那个热狗馒头，下成小剂子。我们家应该都有半年没有吃过这种香肠了。这个是牛肉的哈，分好的面剂给它搓成一个长条，把咱搓成的长条这样给它缠起来，稍微给它整理一下，哎，一个热狗的小馒头就做好。石头都在说这个跟他们幼儿园的时候吃的可像，这个是最没有什么难度的，直接一卷就可以了。咱来给它刷上一层油，我的喷油壶被我弄坏了，买的还在路上。抹匀之后，咱来给它撒椒盐粉，给它撒匀，撒上葱花。这个给它折起来的时候也是稍微有点宽度，它分成均匀的小剂子，分成双数哈。它2个面剂为一组，拿根筷子中间压一进转圈儿，看
这样一个剂子就好了哈。放入蒸笼，醒发到2倍大。只有自己用的这个肠，咱才能放心的给孩子吃吧。像外面买的那种，根本就不敢吃。主食都有了，咱再搭配点蛋白质，煎几块这个奥尔良的鸡排，还有抗生素的鸡排哈，给孩子吃着比较放心。自己腌的话，我总觉得没有人家这个嫩，煎了大概4、5分钟就熟了哈。这个鸡排你看都是一丝儿一丝儿的，里面特别嫩。我感觉咱连炒菜都省了，石头都快吃了一个了，好吃吧？稍微晾一晾，咱给它装到这种密封保鲜袋里面，纸不用撕掉哈。下次在热馒头的时候，直接这样放到锅里就行。放到冰箱里面是给它冷冻保存，吃的时候就是不用解冻哈，直接上锅去加热，开水上锅哈，每一种口味都不会踩雷的，你们放心的去做吧，给孩子吃起来还放心。